大家好，我是多毛行为，今天我们来讲《电锯人》第二部的117话。喜欢这个系列的朋友，请务必支持一下。上回说到山鹰将让电池蒙上了眼睛，以便自己发动能力将整间水族馆变作武器。我本以为电池这个老色批一定在旁边疯狂的幻想自己今后和山鹰酱的快乐生活，没想到电池此时的内心却是纠结的要死啊！懊恼自己好像又回到了第一部的死循环，无限的被坏女人各种支配，别人叫他干嘛他毫不思索的就会照办，最后还亲手害死了自己的2个铁哥们儿。但是转念一想，山鹰酱可是答应了他可以满足任何条件的哦，这笔买卖是稳赚不亏的。就在电池的猪脑快要过载的时候，喷滚！电池人都麻了，为什么会突然出现一只喷滚向自己扑来啊？他想都没想就一把抱住了企鹅，开心的大叫了起来：好终于见到活的企鹅啦！转眼间，神奇的一幕发生了，电池抱着企鹅居然出现在了大街上。没有错啊，山鹰酱的能力发动了，他成功的把水族馆化为了武器。水族馆在消失之后，被困的人们也就转移到了现实世界中。山鹰酱此时正立于一堆死鱼的尸体当中，和一个长相猎奇的怪物展开对峙。虽然这个玩意儿和第一部的时候长得没什么关联但想必您老人家就是永恒之恶魔了吧？更离谱的是，山鹰酱的手中赫然拿着一把俏皮可爱，乍一看分不清是鱼叉还是晾衣杆的武器，想必您就是便宜货水族馆之枪了吧？这个永恒恶魔没有五官但是从他的声音中能够感觉到巨大的愤怒。他先是吐槽了山鹰酱：你这个屌人还讲点道理不啦？区100万日元你还想买水族馆？你这做你妈春秋大梦哦！然后永恒又把矛头指向了季家美眉：这个该死的饥饿之恶魔，你居然敢坑我！漫画中永恒表示，现在的情况和他们之前说好的不一样嘛。我估计是季家美眉没有向永恒透露山鹰酱的能力，永恒就习惯性的以为电池以外的几个被困者都是普通人或者是一般的恶魔猎人。气急败坏的永恒准备把所有的怨念都撒在山鹰酱的身上，他巨大的铁拳向无助的山鹰酱砸了下去。作为一个人畜无害的可爱女主人公，山鹰酱闭上眼睛使出了非常玄幻的一招冥想，简称站着等死说是迟那是快突然间一根粗壮肥美的章鱼触手就将永恒牢牢地锁住。章鱼哥吹动法咒，对着永恒冷笑道：多谢啦，恶魔，你关了我好几天，都快让我对平凡的现实生活产生思念了。现在你给我去死吧！可怜的永恒恶魔在章鱼的怪力之下，分分钟就被打成了残废而山鹰酱利用章鱼哥插手的间隙，完成了人格上的切换。战争恶魔约尔又回到了他熟悉的身体。约尔感慨山鹰酱居然对水族馆里的死鱼死虾产生了愧疚，这种罪恶感致使他成功召唤出了强大的武器。我靠，原来山鹰酱可以同时兼备普信和圣人2大属性此时永恒恶魔再度对山鹰酱的身体发动了攻击，但他哪里知道对面现在是小戴上线了。约尔挥动起鱼叉，使出一招白鹤亮翅，永恒的触手根本就不能近身分毫。随后约尔举起鱼叉做出了投掷的姿势，他冲着永恒非常装逼的说道：100万的武器你还嫌少用这么昂贵的武器来杀你实在是太过于奢侈了。这间水族馆里所蕴含的价值，就用你的肉体亲身的来体会一下吧。然后就听得滋儿的一声，鱼叉如离弦之箭高速射出，可怜的永恒恶魔根本毫无抵抗之力，当场就被来了个大开膛。虽然这是个黑白漫画，但是我已经能够感觉到了阿树最喜欢的七彩飘带飞得满屏幕都是伴随着鱼叉的爆裂，一大群海洋生物也从永恒的体内喷涌而出，这仿佛象征着鱼群们终于逃脱了永恒的束缚，从无尽的水族馆里重获了自由。
月儿面露得意的笑容，沐浴在鱼群与永恒的残骸中。这场实力悬殊的战斗啊，也算是告一段落了。只不过嘛，恶魔猎人社的3只小强在亲眼目睹了月儿的战斗过后，人都看傻了。他们这回算是彻底相信了那个说起话来有点神之无知，做事还笨手笨脚的三鹰将，战斗力居然如此的离谱啊！看会长这副吓到面瘫的表情，估计他明天就会在学校里修起尊神像，把三将直接当主事也给供起来啊！最后这场闹剧的参与者们基本上分成了3派，章鱼哥这边盯上了在暗中观察的季家美眉，后者正有些失望的在抱怨计划失败了。2个人对视一眼之后，都露出了微妙的表情。我感觉很不对劲啊，10分的有9分不对劲。你们2个明显是有猫腻吧？而3小强这边呢，在公安赶来过后啊，就正常录了个口供。电池呢，看着自己心爱的企鹅被工作人员接走了，心中多少有点失落啊。他好像非常中意企鹅，还说要养一只。那我的看法是，阿树你差不多得了吧？又是企鹅，又是朗基鲁斯之枪的，你搁这儿演 EVA 呢？到了晚些时间啊，电池把三将送到了家门口，没想到电池这个家伙还挺贴心的嘛。三将对他表达了感谢与歉意，本来说好的约会啊，就这样被搞砸了。不过电池说他看到了企鹅，非常的开心啊，约会体验也就没那么糟糕了。这2个人啊，都非常的不善于交流，有一句没一句的，对白中啊充满了尴尬与词穷。电池憋了半天之后，终于表示要干正事儿了。他问起三将之前做的那个约定还算数吗？三将一副要死不活的表情，表示算数的嘞。2个人就这样啊，默默注视着对方，一言不发。就在我以为电次终于要觉醒了，准备打破全年龄漫画的禁忌之墙的时候，他如是说道：那个有时间的话，我们改天再来约一次会吧。就这。我本来还在幻想啊，这电池是不是学绅士了？与其直接上垒呀，不如循序渐进，日久了生情，先多约几次会呀，以后就可以长线发展了。结果电池一副欠扁的表情说道：“我看你呀，根本就是不懂约会哦，老子才是正儿八经的约会高手啊！下次就让我来教教你什么才是最棒的约会吧。”大家洗洗睡了吧？这电池已经感染了帕瓦病毒了。三江看着眼前这个有些蠢萌和自己一样迷之自信的男孩，他居然破天荒的答应了电池，还说出了好吧，等你来教我这种鬼话。更离谱的是，三江居然露出了至今为止最朴素也是最温柔的一张笑脸啊！我瞬间就感觉心中五味杂陈，好像出坛子被打翻了一样。电池啊，我要杀了你啊！原来这就是恋爱的感觉啊！月儿冷不丁的出现，打断了三江的欢乐时光啊！月儿表示他可以和三江共享思维，所以三江喜欢电池的感情也被月儿看的是清清楚楚。自己的真实情感遭到了窥探，年轻的三江一下子就羞得小脸通红。不过这时月儿却悄悄露出了邪恶的笑容，他似乎从来就没有忘记过自己的使命啊！三江愣了一下之后，感觉好像要出事，但还未等他反驳，月儿就强制转换了人格。随后一只陌生的手掌啊，抚摸在了电池的脑袋上，无情的月儿念动起了咒语：电池啊，想必你已经深深的爱上了我吧，既然爱上了我，你就是我的人了，你的一切呀，皆为我之所用，出来吧，电池击髓剑！笑死我了，这还有什么好吐槽的啊？月儿啊，你给我归还战争恶魔的名号，从此以后啊，改名普信之恶魔吧。本话结束。